师父每日佛言佛语，这两首偈语特别献给佛陀诞辰日和感恩观世音菩萨的慈悲救度。沿着佛陀弘法路，心灵弟子迈大步，佛陀牵着我们手，一世修成跟着走，普度众生为己任，弘法度众报佛恩。观音菩萨慈航影，慈悲度众暖人心，脱离红尘修本性，心灵解脱慈悲行。